大家好，我是郑匡宇，欢迎收看郑匡宇每天三分钟激励你。上一次呢，跟大家提到我自己减肥作为激励啊，这一个话题引起了很多的回响。那我这边再跟大家讲，很多时候我们设定那个目标要激励自己啊，你那个目标呢一定要够明确或者是够强大。通常越明确越强大的目标，越会让你现在当下采取的这个行动呢越是坚持到底，并且用全部的精力去推进。以我自己而言呢，我其实减肥是有目的的，各位啊，我希望呢在2017年的时候呢，大概年中的时候可以出一本书，叫做40岁之后的八块肌啊。各位，那时候我如果超不到八块肌，六块肌也不错啊，各位。然后呢，这个书名是不是很吸引人？是不是呢？通常会看我这本书的人，通常40岁基本上也都有钱，买这本书对他来说不是什么负担，所以销量一定也会不错。最重要的是呢，这个作者自己以身作则，真的做到了，对吧？我就是因为有这样子一个目标，于是呢，我就会采取更加大幅度的行动，并且坚持到底，真正达成这个目标。所以各位，你的目标是什么？够明确吗？够远大吗？只有够明确、够远大，才能让你每天变成实际的操作。